好，比如说像我们来看一下，像这个990乘法表 ，OK， 好，比如说等一下哈，请各位先一样哈，开启那个云端的范例档。那这个云端的范例档哦，我们假设说开启我们的这个最外面这里哈，最外面，然后假设这个范例档，我把它下载下来，开起来，好的哈，也是一样把它解到桌面上。那比如说我今天我拖拉过来好了，直接解出来。 好，然后这一个大型试算表这一题好了哈、哦、，OK。那如果我今天，在做还没有做这个练习之前哦，在旁边Shift2的地方，你把它改成990乘法表。那如果我希望，做出来的结果类似像云端白板上面，或者讲义里面也有了哈，大型试算表的第二个画面，就是说在 B 到 J 是1到 9，A A2第2列到第10列也是1到9。 那这地方的话呢，要用怎么样？要用向右，向下向右一次可以帮我完成的话，那该怎么做？好，我想哦，你们可以先试一下，就是说在还没讲那个蓝列锁定技巧的时候，可以哦先试一下1到9，对不对？然后这边是1到9。那我希望哦，上面这个乘上这个等于一个结果，上面这个乘上这个。 等于一个结果，那一般我们的公式大概就这样了。比如说等于什么？等于这个，好，这个储存格串接 end 嘛，哈。那因为中间要有个乘号，所以我可以用那个 x 当成是一个字串，然后再串接 end， 串接这一个，在中间要加个等号嘛，哈，所以就再串接 end 等号，再一个串接，串接什么？两个相乘的结果，这个乘这个。 按一个打勾 ，OK， 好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公式放错位置了，好，把它剪下来好了。好，比如说我这个公式啊，应该是输入到这里。那如果说我的需求是这样，我希望呢，能够哈。